那你撵没撵的？来来来，咱就撵啊！撵没撵吧？我现在给我大姨，我三姨。你是不是告诉你爸？你说你把他领走，是不是？我爸，你上精神病了？领去。啊，把他领，那我领哪儿去？我怕你犯病了。我精神病啊，犯病啊？啊？你的意思是我精神病呗？我得缺心眼呗？跟你爸干仗，你爸没说撵我呢。你儿子没撵你啊？你儿子意思是给他爸打电话，上来给我妈整走，意思是给他整那屋去。啊，还你俩人你儿子可没说，来你上楼给我妈赶紧，你俩赶紧回家去，快点，你俩回家吧。你这样行，人可没说啊。刘斌说了，你回家去。人家要不然该说了，这孩子还撵他妈呢，没有。就吵架的时候他就说，上来赶紧给我妈整走，就意思是整那屋去。谁家过日子不这样？家家有本难念的经。我咋对我妈不好了？你们呐，你们可别带节奏了啊！就是咋说的了？打爹骂娘的时候呢？对对对对对。说说完了，打爹骂娘的时候。大家吃了。大家别喝啤酒了，你刚刚别喝酒，别喝酒，跟你说了吧，这胃咋还疼？刘斌不是王敏飞让喝点吗？你喝你本来胃疼，你喝什么酒？喝点啤酒养胃的，你要喝点酒你还喝什么啤酒养胃的？你说你，啊？受你儿子气咋还受你气呀？说是受气跟受气有什么关？喝点啤酒，那你能？他今天把你乐的，我刚才在看着，那乐的就前仰后撅的，哎呀，那不打你儿子乐的。人讲话没见刘叔真乐过。这是发自肺腑的，嗯，这是内心的，内心的告白。他爷寻思呀，还在我养儿子，我这儿子替我报仇了，你看。就你家长吧，真事儿。你都不会接啊？那我得咋接呀，爷们儿？别说了，一会儿老太太说咱俩换白的。你看你们爷俩，我今天还没吃饭，都没说吃饭不？没人问。王敏说吃火锅吧，你看。哎呦我天！这家飘的。